青瓦台野头前哈，有一个叫景福宫，它被当作是一个公开拍卖屠宰场，哎呦，就是杀人哈、绞刑、处死的地方，所以青瓦台这个地方刚好在景福宫的正后方嘛，当年很多人在这边被处死，所以有人就说这里充满了阴气。欢迎收看这一集的，请问486啊，我一直觉得非常纳闷的一点，同样都属于是在亚洲的民主国家，我们来看看我们的邻居韩国，应该说南韩啊。然后呢，他们的这个总统呢，好像每一任一下台呢就被抄家，不是去关啊，就是有的跳崖自杀。这个我就实在是很搞不懂哎，那为什么呢？做起来总统做到这里要刚扣那下台之后呢，都会被这样子追溯那个起诉。所以我们今天我们就来邀请到呢知韩文化协会执行长朱立熙朱老师呢来到我们的节目现场。朱老师，为什么啊？是因风水特别歹，还是讲安那呢？主持人好，各位观众大家好。很荣幸哈，今天应这个486来谈这个韩国的所谓的青瓦台魔咒哈。那我已经被问了很多次哈，所以讲这个题目我基本上不用准备。所以你看我拿稿，老师不拿稿。所以从青瓦台的这个地形开始讲啊，青瓦台野头前哈有一个叫景福宫，就李氏朝鲜哈第一任开国的太祖哈，他上任4年之后，在那时候叫汉阳哈盖了一个景福宫作为他的王宫嘛哈。据说在李氏王朝528年当中啊，它被当作是一个公开拍卖屠宰场，哎呦，就是杀人哈、绞刑、处死的地方，所以青瓦台这个地方刚好在景福宫的正后方嘛，当年很多人在这边被处死，所以有人就说这里充满了阴气，韩国人很相信这个风水啊，风水地理说这个在韩国人很迷这个，就说这里充满了阴气哈，因为可能很多鬼魂之类的怨气对，被杀掉。后来1948年大韩民国政府成立，李承晚就在这边盖了这个当时叫景武台风景的景文武的武景武台。那后来再改名，因为它是用那个蓝色的那个瓦片嘛所以叫青瓦台所以就让后来景武台改名叫青瓦台。好，那青瓦台住进去之后，那个后来有慢慢扩张嘛。这一任总统不是尹锡悦，对，他开始不用这里嘛因为他也相信也迷信这个风水，他说这里真的风水不好，有大师指导过他，说你绝对不能搬进去你看前几任总统都不得好死嘛，真的，所以他坚持不用，他就用了那个在龙山有一栋国防部的大楼，他把整栋大楼当作总统办公室，这里就开放变成公园。我去年8月下旬我去了韩国我们有一站的行程就去参观青瓦台，它现在变成是一个总统展览馆，总统的不一定是文物了，就是办公室整个开放展览。我看了之后，我们现在这样看这个青瓦台这总统办公室在这边呢，在2楼，就是总统开记者会见记者的地方，但是总统的住的官邸还要再开车。走路走不到，走得很辛苦，所以从官邸出来一直到总统办公室要坐车了。好，那我们看到之后才大吃一惊，说这根本是皇宫嘛，所以住在里面的人都不想出来。如果说从朴正熙开始算的话，朴正熙是遇刺死亡嘛，对，被他的中央情报部部长把他约到那个中央情报部的餐厅让他独裁了18年嘛，我就说呢，因为青瓦台像皇宫一样住得很舒服他就不想下来1972年他要修宪修宪就是总统可以无限任期可以做到死。1979年因为那个中央情报部部长跟那个总统侍卫长2个人权力斗争那个中央情报部部长金在圭他是对那个总统侍卫长怀恨在心为了杀掉这个侍卫长车志策，所以就同时就把朴正熙杀掉了那朴正熙杀掉了之后，1个半月之后，全斗焕就在1979年发动双12政变嘛。他之前还有一任叫开国的大统领李承晚，文人独裁，他是留美的博士12年的文人独裁，他也是做的不想下来那后来选举又舞弊，第4度要连任的时候，就后来就被学生革命
推翻了。手无寸铁的学生就对抗那个坦克车，哇，好这样死掉400多人，啊，因为军队开火了嘛，所以后来李承晚就被学生推翻了。那他就后来坐着美军的军机啊，就仓皇逃出韩国，然后到夏威夷啊，就后来老死在夏威夷。好，那这是第一任嘛，啊，被推翻嘛。那第二任被枪杀嘛。那这第三任全斗焕其实还好，但他因为犯下了光州事件，光州大屠杀嘛。所以韩国人非常恨他，光州人特别是哈，光州事件前后10天哈。209人当场死亡，哇，4300多人轻重伤，他就跟光州结下了这个不解之恨了，光州恨透了。但他后来是在前年2021年11月过世，他过世之前没有任何的反省，没有对光州人道歉，而且还有第2度的刑事起诉，他就这样，但是呢，他在1995年韩国定了2个特别法，之后，他跟一起发动政变的卢泰愚，就是他的接班人，2个人这个分赃政治嘛哈。全斗焕先当总统，他再接着当。那后来卢泰愚下台之后，到金泳三的时候，金泳三因为他就定了2个特别法，特别法定了之后，就把全斗焕跟那个卢泰愚逮捕了。政变就是军人叛乱罪，那屠杀光州是内乱罪，这2个罪名被起诉。那第1审的时候，全斗焕被判死刑。卢泰愚22年半，结果他们在上诉之后减刑，这个全斗焕减为无期徒刑，那个卢泰愚减为17年。老师，我前几年有一次我在韩国，那我要搭飞机回台湾，在那个航站里头，就有电视嘛，我就看到就很大韩国每一台都在报我也听不懂韩文，那个韩文字那么跨因为那个没什么汉字嘛，后来我回台湾，我才知道那个新闻是怎样呢？就说有一个下台的总统，好像是被拘禁的，结果在打高尔夫球，然后呢就被一个记者拍到了。如果照您这样讲的话，那个人会不会是全斗焕啊？你知道这个事情吗？应该是应该他被判刑之后，他褫夺所有的公权嘛他不能参与政治活动，但是呢，他对军方还有很大的影响力。因为他在军队里面成立一个帮派，就是一心会，他就当老大，当带头。那你知道韩国那种学长学弟那种尊卑关系学长一吆喝，学弟就加入嘛，所以那个一心会，他对军队里面，特别是韩国陆军官校，他还有一年被发现，被记者拍到，他带着太太跟孙女一起去参加陆军官校的毕业典礼。退职总统礼遇法里面该有的礼遇他都恢复了。所以我曾经到那个延禧洞他住的那个豪宅前面都还有那个便衣的警卫告诉我们赶快走，赶快离开。我就拿着手机这样侧着身这样拍着他家的大门这台486龙卷风空清机不但万元有找之外，而且它还有360度的进气，放在家中的任何角落都可以。重点它还有紫外线功能，当空气经过3层滤网过滤后，会再经过紫外线灯消毒照射。想找空气清净机就上486团购。老师，我想请教你因为我们也知道你研究韩国研究了50年了嘛我感觉韩国它也是，就是应该怎么讲，对立好像也是很严重。没错，韩国在第5世纪、第6世纪的时候朝鲜半岛有3个国家了，北边是高句丽南边你把它从中间切开，因为它中间有个小白山脉对右边就是新罗，左边就是百济。有听过，知道三国时代对。那北边就是现在的北韩嘛一直到中国的满洲都是高句丽的领土。好，那下面新罗跟百济是几千年的世仇两边互相不来往，到现在为止还不通婚到这么严重。那他们当时其实那个情况有点像觉得用这么坦白来讲，就是新罗现在叫庆尚南北道嘛，新罗右边这边左边这个百济叫做全罗南北道，长期以来都是庆尚道的人当家，从朴正熙、全斗焕、卢泰愚、金泳三都是新罗人，都是这边的人，对。然后呢，百济人就被打压嘛，所以一直到金大中当选，1998年上任，才是韩国的政党真正轮替。是这样子。对，从新罗换到百济，这百济人1000多年来的出头天，后来接金大中的叫卢武铉，他也是全罗到这边所以10年的这个2任总统才让韩国真正的政党轮替真正的改朝换代。所以就是光州事情，再用更直白的讲法，就是说
派新罗兵啊去杀百济人，因为光州在百济嘛，光州在全罗南道嘛，所以派新罗兵去杀百济人，这样一讲就很清楚了。所以我经常有些时候会跟韩国人开玩笑说，你们既然两边都不和哦，干脆再回到三国时代嘛，切嘞，这一半，这一半，两边我也 key 个哈，但是确实如此啊，到现在为止两边不交流哦。你如果说他们现在不列那个籍贯啊，户籍登记不列籍贯，那你问一个韩国年轻人说你是哪里人？我是在首尔出生，我是首尔人。你的我在首尔出生，我是首尔人。好，两个谈恋爱，但是如果谈到要结婚了，论及婚嫁了，爸爸妈妈问说，你爸爸或你阿公从哪里来？如果一个是从光州，全罗南道，一个是从大邱庆尚北道，这一定再见了。这么严重家长绝对不会同意。反正就是那个情况，就是以前在韩国的连续剧里面电视台那讲庆尚道的方言那种，他们有腔嘛，Q 那种总是占优势啊，就是他们是贵族啊，高级的，对高级的，或者富商啊，财阀讲那个全罗道的方言的都是做坏事的，小偷啦，犯罪啦，所以全罗道的人长期被歧视。老师，后来您刚刚讲到就是说有提到金大中嘛，还有这个卢武铉嘛，对，就这两个好像下场也都不是很好一个被抓，一个跳崖自杀。金大中其实还好，因为金大中他是政治受难者嘛，他5度从死神的手上逃出来。真的假的？为什么是暗杀吗？有被暗杀，制造政治车祸要暗杀，所以金大中左脚断，然后他走路100的嘛，政治车祸谋杀嘛，再过来有被软禁，被判死刑，然后被从日本绑架回国，想把他丢在公海他5度哇，所以他是朴正熙跟全斗焕2任政权的政治受难者，所以到金大中上任之后，他就开始不执行死刑了，所以他任内他设置了很多那种制度性的机构，直属总统府的，例如说真相和解委员会，例如说民主化运动受害者审议委员会，那这些还有国家人权委员会，这些制度性的机构成立之后，就保障人权，巩固民主。所以金大中到后来，他们后来改成5年嘛，单任不能连任嘛。他好像在第5年，他儿子有涉嫌涉贪的感觉。对，他本人并没有被关，本人并没有事。然后他之后的卢武铉就是被李明博政治追杀、司法追杀，说他太太收受了那个建商的贿赂，他的太太卢武铉本人知不知情？不知道。那卢武铉一生又标榜他很清廉，对，是标榜清廉，所以他后来跳悬崖，他去早晨去爬他家的后山就从他那个后山就悬崖岩石的山就跳下去就自杀了。就以死明志就对，所以我没有，其实就是李明博的司法追杀。李明博是现代集团、现代建设的，这个人是很有趣他大学的时候就认识朴正熙，为什么呢？1964年，朴正熙在跟日本谈判要建立邦交，那李明博是高丽大学企管系的学生大士，学生会的会长，那他们就视为反对跟日本建交嘛，那朴正熙因为他一介军人然后政变起家，你军人没有钱，你怎么搞政治？你要组成一个政党，对不对？然后要投资一些人去选国会议员，那你在国会成为多数之后，你才能够通过法案，才能够掌控政局嘛，对不对？对。朴正熙没有钱的情况下，他就只好去跟日本建交，谈判嘛，可以得到日本的战争赔偿、殖民的赔偿嘛，李明博当时跟着几个大学的学生会会长，就是串联，然后大学生大示威，就后来几个大学的学生会会长就被找进青瓦台摸头嘛，对，朴正熙就跟李明博说，跟日本建交是势在必行，我们国家没有钱发展经济势必要得到日本的协助帮忙，对日本的给赔偿，然后或是贷款，后来李明博被摸头之后，他大四就认识朴正熙了，后来他毕业以后就考进现代集团，就有一天，这真实的故事有一天，朴正熙召见几个大财阀到青瓦来谈事情谈他们的投资谈他们各种发展。问到那个现代集团的老板叫郑周永他就问他说：“你公司的那个李明博有没有好好的在工作有没有认真工作？”
郑中永想说李明博是谁？他当时他的公司有3万人，3万多人，他根本不知道谁是李明博。郑中永一回到公司就马上查人事处啊，就说李明博是谁？去年考进来的新进社员，总统认识他，哇，他变成是朴正熙放在现代集团的一个棋子啊。结果呢，他就被郑中永重用每2年跳1级，每2年，所以他进现代集团12年，36岁跳6级。对，就当到现代建设的社长，那时候是他36岁。那以韩国那种尊卑关系啊，要当到现代建设的社长，最少是50、60以上。他36岁一个小屁孩啊，就是因为他跟总统的关系，所以现代集团的郑中永有话要传给朴正熙总统，就透过他。朴正熙有什么事情要交代给现代集团的老板，也是透过他。哇，真的是埋下的一枚棋子哦，双方联络的这个。但是呢，他后来为什么出事？第一个司法迫害卢武铉，追杀嘛，老师，所以这个时间表就是说，你讲的司法追杀应该是那个李明博已经选上了总统，没错，2008，那卢武铉是2009的5月23号，2009 5月23号，那个司法追诉拖了1年多嘛，那2009年的5月23号，我为什么记得那么清楚？因为我22号去光州参加518的纪念仪式，我22号回到台湾，就我手机那天很奇怪没有关，就早上6点多钟。光州的朋友打电话跟我说，我们总统死了，我大吃一惊跳悬崖死了，所以就是被李明博逼死的。那李明博，我觉得坦白讲，我是非常看不起他的原因是什么？他进了现代之后，他就是等于是那个郑周永会长的这个第一把手。那你说韩国营建业啊，他们叫建设业都是靠贿赂。例如说，他们要包一个工程，那么他去那个地方政府的建设课去找科长给他贿赂一下，请你泄露一下底标是多少？底标是多少？那他们就用那个比底标低一点点的价钱就标到，都是用贿赂，所以他是韩国的政商勾结的头号战犯，可以这么讲。那国内工程这样子用贿赂，后来他们去包了很多那个中东的营建工程嘛，中东不是因为那个石油涨价2次石油危机，石油暴涨，那中东那些产油国都变成暴富，所以包中东工程更简单。中东的工程，中东国家的像沙特阿拉伯的建设部长，可能就是一个亲王，国王有10几个小孩嘛，就一个亲王去当建设部部长，那个一个人就更好贿赂了。所以建设业、营建业就是靠贿赂，李明博就是国内外都是政商勾结的头号战犯。所以他一上任之前他的政见里面要在南韩开一条京釜大运河，京是首尔嘛釜是釜山嘛，釜山，哇，这金灯呢？对啊，因为他整治清溪川首尔有一条臭水沟他整治清溪川成功，然后就选上总统嘛。他认为说，其实那也是工程可以赚钱嘛。他开一条京釜大运河，从首尔到釜山，700多公里，运河，因为它有会转弯嘛对。那现在的高科技的产品都是坐飞机嘛，晶圆片对不对？全部坐飞机，哪有人在坐运河在坐船呢？是啊，你高速公路从首尔到釜山，现在很快2个半小时、3小时可以到。你那个京釜大运河一走要走7、8个钟头，效率不高嘛。对，你还在上船，对不对？在叠，然后再下船。所以那个大家都质疑说，这个京釜大运河到底有没有那样的经济效益？他上任之后，他说要得到全民的共识，他才会做。但后来被报社揭发说，他不只是没有得到全民的共识，他已经开始发包了有些建商就知道说，这个地方会是运河的有靠站、停靠站，就在那边炒地皮炒作。结果后来被记者揭发了，所以后来他就说对不起，他上任2个月内3次跟国民道歉，其中一个就是京釜大运河，所以后来就撤销了，不敢做。老师，李明博好像下台后来没多久，也是就被抓去关了嘛？就是朴槿惠的案子先爆发嘛。朴槿惠不是那个朴槿惠对，然后后来才是他被抓去。对。朴槿惠被特赦，大家还想说，那他能不能特赦就是说，因为后来好像也有特赦了嘛。对，这去年，而且对去年底的事情，没多久的事。对，去年底12月份的事情那这样子的人特赦得下去不，因为他害了2个总统嘛，那个文在寅总统也受他害嘛。进来跟我说，对，这个人呢就厉害所以2任总统，所以那个文在寅总统是恨死他了就坚决不特赦嘛。但是后来还是为了寻求韩国的
蓝绿的和解因为现在尹锡悦总统用了很多他当时用的人那这些人有些时候还是需要他出来协调先是朴槿惠因为闺蜜干政被抓嘛，这些太狠，这些假狠。2012年12月19号他当选那一天我人在韩国观选嘛到差不多韩国时间9点半，台北他快1个小时，台北8点半，9点半那个轮廓已经出来了他已经超过半数了。哇，那个确定当选。我当时讲了一句话全台湾只有我讲我说我不能接受他的当选。他的当选是韩国独裁的复辟。他好像是谁的女儿？朴正熙的女儿嘛。独裁的复辟，韩国悲剧的开始。结果4年后，他因为闺蜜干政垮台嘛，下台了。他妈妈在1974年被旅日韩侨的刺客，在光复节那一天8月15号刺杀了以后，他就没有母亲了他从法国游学赶回来从此以后1974到1979 10月26号，他父亲遇刺所以这5年他等于以长女的身份在扮演第一夫人的角色，陪在爸爸身边陪爸爸接见外宾那也是爸爸身边学习。所以他完全学会了他爸爸那个独裁性格。你爸爸是政变起家的你要怎么样做为所欲为当然是可以但是你已经在民主化时代了，但是他脑筋里面还是独裁思想。他认为说总统是超法律、超宪法可以不用管法律，不用管宪法，他是这样子的想法。你爸爸可以，但是你不行所以那个时候就变成是说，一个封建时代的独裁者在统治已经民主化时代的人民。1987年韩国6月抗争经过光州事件，经过6月抗争，人民已经有30多年的民主化的概念结果没想到总统是一个独裁。这个你要说他的人生很坎坷也可以。后来妈妈遇刺，爸爸遇刺所以他都没有家庭没有先生，没有小孩他就要以国家以人民为他的对他那时候的口号我听了我都觉得很感动哎。要不然就蒋爱公，你看他1979年双12政变，全斗焕掌权，就把他们姐弟3个人赶出青瓦台，所以他从皇宫的公主流落为民间，成为平民他奋斗了19年，要重新回到政坛当选国会议员。你说他这个一路是很坎坷然后奋力上进这没有话讲。但是呢，他被一个勇士教的教主那个教主朴正熙还没遇刺之前，那个教主就去找朴正熙说，他的妈妈托梦给他希望他照顾他的女儿朴槿惠朴正熙也相信了他梦里面他形容里面的梦境后来都吻合，所以朴正熙就同意他女儿跟他在一起。那个他讲说是他的精神，他们是精神上的夫妻其实他就是勇士教的那个教主叫崔泰敏，就是他的下台之后离开青瓦台之后跟他同居的人。那崔泰敏的女儿叫崔顺实就是一路在帮着爸爸来照顾这个形同姐妹一样的朴槿惠所以朴槿惠的所有的演讲稿，他的公文都先经过崔顺实原来是安内所以崔顺实这个人是这样来的对，那甚至他的打扮穿什么衣服今天要去哪里给他意见对，都是崔顺实，所以他对他是百依百顺就完全听他的。那我觉得后来韩国记者也都知道那他在崔顺实在青瓦台并没有办公室，但是他是随时可以进出青瓦台总统办公室，进出总统的官邸去见朴槿惠。那后来崔顺实就出了个馊点子就是成立2个基金会，以崔顺实自己的名义朴槿惠在接见那个财阀的老板的时候，就跟他说你们捐点钱给这个崔顺实设立的基金会。所以大概25家大财阀企业都被强索不乐之捐。那个钱大概有2家基金会合起来大概有20-30亿台币那么多。20-30亿，你要说20-30亿韩元就已经不得了了。那个韩元都300-400亿这样算对所以2家合起来20-30亿的台币。老师，那个事件不是也造成了三星他们那个少主口给关没错，对，就是什么贿赂嘛？我告诉那这样讲起来，那个三星一个小老板，对，就按到
啊，总统给我暗示对啊，那暗示啊，明示那么唔知啦，反正就是叫我捐钱，啊你敢不吗？啊就钱一捐，啊我用两个关，所以后来他是几十个案子哈，然后被判了，本来是判了25年，但后来合并成为20年。他连他的那个平板的电脑哈，他丢掉，崔世子丢掉的平板电脑，居然被韩国一家叫 JTBC 的电视台啊捡到啊，所以发现里面哇。青瓦台出来的那个 email 啊，来回啊，送给崔世子修改，再回给他。那个平板电脑居然被电视台捡到，然后后来每个礼拜六就群众示威嘛。对。到2017年3月哈，我那最多到那一天，全国230万人，多到市中心各都市的市中心啊，首尔是130万，烛光示威嘛，所以他们那时候叫烛光革命嘛，对啊，烛光革命2017，然后3月31号。他就被收押，被逮捕逮捕起诉，2017，所以5月9号再重选总统，就文在寅当选。所以这个是很荒谬的一个，他基本上虽然是女性总统，但是对女性的福利福祉，他们还有一个金大中政府的时候还设立一个女性家族部，女性家庭部为了，但是这个机构基本上功效不彰啊。韩国还是男尊女卑的社会，女性在韩国根本没有地位嘛。所以这样的情况，她女总统是东北亚第一个亚洲第一个是菲律宾的阿基诺夫人，对，没错。她是亚洲的第2个。韩国有网友用这个做了一个10任总统第1任不是李承晚吗？对。李承晚是建国大统领，对，他都是新手上路嘛新手驾驶朴正熙超速驾驶，他18年了，用冲的把韩国经济带起来，确实是经济建设没问题。对，老师，这个能不能讲一下？因为我也有听到有一些人讲说，这个朴正熙对韩国的经济其实还是正面，是肯定的是真的这样子吗？没错，他把韩国从韩战之后大概渔村，对，我们应该说小渔村，平均所得才60几块，那到他上任之后变成1500-600。哇，你们跳进追呢？对所以他是怎样？他是学日本，因为他在满洲念过满洲军校，又到日本念过日本士官学校，朴正熙他就学日本，用大财阀的方式来加速投资，加速经济发展。大财阀他是让大财阀做大，他就可以操控大财阀，那大财阀也就回馈他，给他政治现金，所以他学日本那一套，用大财阀来发展经济，这样子。所以你知道韩国现在差不多，以前大概前10大就占了70%的 GNP， 那前30大就100%。这几年财阀慢慢那个占有率降低了但是前30大还是有超过50%的 GNP， 所以整个国家是基本上是被财阀控制嘛。光是三星一家都20%。哇！对中间有一任崔圭夏，在全斗焕政变之前，他是国务总理代理总统他代课驾驶，崔圭夏他做不到1年之后全斗焕政变嘛，政变粗暴驾驶全斗焕。卢泰愚呢是打瞌睡驾驶，为什么？因为他上任的时候已经民主化了但他还是政变起家的共犯嘛，对不对？跟全斗焕政变起家，他知道很多事情他没办法做，例如说民主化之后，你就不能限制集会游行，对，人民就开始抗争，上街抗争，工人发动工运，他就无为而治就放任，结果韩国的工资在他任内5年当中。劳工的工资涨了2倍，涨了1倍了，本来涨了1倍，所以那个很多劳力密集产业，像现代集团，它造船都是手工嘛，汽车也是手工，都是劳力密集产业，那个工资暴涨就让它的生产成本提高了嘛，所以现代集团的郑周永会长，就是恨透了卢泰愚，金永山呢，酒后驾驶，这两人为什么呢？他虽然把前2任这个逮捕然后判刑嘛，对不对？但是最后1年，1997年，我们通常讲总统在最后1年叫 lame duck， 跛脚鸭嘛。那令不出府，大家知道你不能连任的。所以不太理你了。对，那像美国，我们这个4年制可以连任的国家那第7年进入第8年，第8年就是 lame duck。对。那金永山就是在1997年跛脚鸭的时候爆发金融危机嘛。
啊，整个国家的资产折损了一半，人民的财产也折损了一半，因为韩币啊，从1块美金比差不多870块韩元，啊，一路涨，最高涨到1块美金比2100、2200韩元，哇，将近2倍到3倍，这个动得掉啊！啊，结果全国的资产、人民的财富折损了一半，那后来再慢慢退回来到1800、1600、1500、1400，后来在1100，到现在为止差不多维持1100左右。那就是他任内发生金融危机，就是他因为束手无策加上那一年年初1991年的2月，他的儿子第二个儿子金贤哲收贿，被逮捕被判刑，所以他自己那种情况，不只是因为跛脚鸭令不出府，再加上儿子所以他完全没有立场来介入来整顿这个金融危机嘛，所以他不作为也无作为的情况下，所以被叫做酒后驾驶。那金大中呢？金大中任内是最和平最人人都可以百花齐放所有话都可以讲。那因为他是自己是政治受难者嘛，所以他们是安全驾驶，而且他本人并没有因为贪腐而坐牢他的儿子虽然出事了，然后呢，后来韩国人就把卢武铉公认为网络世代公认卢武铉是模范驾驶。为什么？这么肯定他他的时代是最自由、最民主最开放最平等因为他基本上算是贱民出身嘛然后考了7次才考上司法官，那后来当了人权律师然后再从政当总统，所以他是最亲民，愿意跟人民沟通，保护弱势那李明博呢，逆向驾驶，反正横行霸道，反正这个就什么补警或者是无照驾驶，无照驾驶，尹锡悦感觉好像也是不太受控这个他是检察总长出身嘛检察总长，那检察官都是他的子弟兵，那这个很糟糕。现在韩国是检察官治国，那检察官掌握了所有政治人物的把柄，谁有贪腐啦，或者谁有什么官说对，都在检察官手上，所以他要办人他随时可以办。不过韩国有个很坏的一个政治报复，一个很坏的一个积弊就说后任一定对前朝清算，政治报复。那即使说文在寅他任内并没有什么特别违法或者说贪腐的事情发生，但是尹锡悦还是在斗争他。真的举例那个斗争的我觉得有点荒唐他也许靠斗争来树立他的权威嘛。在韩国有一个我刚刚讲的是政治报复，他们有一个讲法很有趣，但中文也这样讲，就是说对敌人仁慈，就是对自己残忍所以他们对敌人的追杀报复绝对不手软。那今天我们真的非常谢谢那个朱老师来到我们节目身为台湾人来好好的去思索思考就是不管是怎么样我们今天得来不易的这个民主，我们应该如何去珍惜那还有就是说，我们应该要怎么样让这个民主能够走得更长更远，整个制度面。不过我想最后讲一句话了韩国社会跟台湾社会还是有基本的差异差异对。我们人跟人之间是平等的，那韩国是个阶级社会，它的阶级的严重性我认为仅次于印度的种姓制度。但虽然现在没有什么以前贵族2班文武2班嘛士大夫良民、常民、贱民没有这样子的阶级的称号，但是那个韩国社会还是个阶级社会，阶级身份非常明显，就会造成尊卑关系嘛，他们有一句话叫做甲的横暴，乙的眼泪，就甲，我们比如说朴槿惠横暴对下面人的横暴，就乙的眼泪，这是霸凌嘛，学长欺负学弟，他霸凌他的人民，所以甲的横暴，乙的眼泪，这是韩国人经常挂在嘴边。那另外一个叫林现在叫韩国叫地狱朝鲜嘛，Hell H-E-L-L Hell 周损地狱朝鲜，就是说那这不是个人住的地方。其实你不要看光鲜亮丽的韩流，光鲜亮丽的这个
演艺节目哈，它背后多么的辛酸，多少的那个泪水，都在背后。虽然说韩国我也没有去过很多趟啦，那我也不是讲真的，我也没什么特地去研究它。但是依我去这个韩国啊，这样整个这样子看一看，跟我去日本啊这样看一看我真的感觉就是韩国真的确实是一个很压抑的一个社会。没有错，没有错。对，老师，那个你从空气啊，你就可以感觉到很紧张，是不是真的压抑、压缩的那种感觉。老实说啦，韩国就像刚刚老师一开始讲的，一股寒流，大家觉得说我光鲜亮丽的外表其实它还是有很多的问题在。那我们今天真的谢谢老师一起床就来到了我们的摄影棚，跟我们聊这么多真的很精彩。我敢讲这个是针对韩国的很多的点点滴滴的这个政治的历史应该我们今天找老师谈的这一集是真的最深入。最能够让大家有很多省思的一集。那我们谢谢老师，也希望说下一次这很快的时间，我们赶快再邀请老师，我们再来谈一下韩国的其他的面向。谢谢老师，谢谢主持人。不再追寻你的背影，每次都想呼喊你的名字，告诉你心中的话，面对面看着你的眼睛，不再追寻。的线条。本节目由486团购提供。最新最棒的家电，现在就上486团购。